我叫陈振前，今年26岁。我和静儿呢是在4年前认识的。那个时候他还是我的老师，当时我们班上好几个女孩都喜欢他，我也是经过一场 PK 大战，从楼上打到楼下，从楼下打到河里，然后最终我胜利了，才跟他在一起的。时间过得挺快的，转眼间呢，我们现在到了谈婚论嫁的年龄了。我爸是想让我找一个有钱的、家庭环境好的，但是我喜欢他，真的喜欢，但是他经济条件一般，家里条件也一般。我呢是个农村的孩子，我们家呢就希望呢，我现在赶紧结婚。我现在在我爸这一关特别难过，我爸他就是爱财。我父母就觉得我们可能高攀不上，另外一个呢，他呢一直花钱呢，可能就是一直没边儿。他总说我爱花钱，说我是物质女，但是我觉得如果我真的是物质女的话，我当初就不用找他了，我直接可以找一个富二代什么的。可是呢，我真的很喜欢他，我不知道我们俩这样下去还能走多远。在这个现场一边看小片，我们的观众朋友一边在议论这对嘉宾朋友的身世，一会儿你们听了之后绝对觉得不一般。我们的女主人公是一个日本和泰国的一个混血儿，但是她的国籍却是中国，怎么会有这么复杂的身世呢？在这个复杂身世的背后，跟这段恋情有怎样的关系呢？来，掌声请出这对主人公，来，有请。男主人公陈振前，26岁，来自河南，表演老师，年收入7万。女主人公安启申 R，23岁，国籍中国，平面模特，年收入15万。来，有请两位。主持人好。好。主持人好。好，这个先从你的这个身世开始说行吗？其实我挺好奇的，我准备资料的时候说，您是这个日本和泰国的混血儿。对。但是您的国籍却是中国。对，我移民过来了。过去你的国籍是？日本。中国话怎么说的那么流利啊？因为我从小就专门学的，然后从小在说中文的这种一样的环境里，所以就说的还行。不是说的还行哈，我们觉得他普通话说的比我还溜啊，至少比周老师溜。你不信你这样啊？你说女人。女人。周老师，你说女人。女人。你不说女人啦。男人吗？啊，那个小片说你挑他还经过一些 PK 是吧？对。怎么 PK 的？因为当时我还是他班上的学生，然后我们班的同时有5个女生都喜欢他。因为就是他比较喜欢我这种类型的，所以在班上教室里就比较多跟我接触，老找我说话，然后他们那5个女生就可能吃醋吧，就故意，因为我们住在一个寝室，然后他们就早上6点半起来把我锁到屋里，然后他们在楼下等半个小时去教室，就不让我出来，把我惹恼了，然后我们就 PK 了一场。真打架哈？对。您是用的泰拳啊，还是用的柔道啊？打到河里了。那显然是泰拳了哈。是一起掉到河里的吗？是我把他们俩打到河里了，然后他们俩又集体把我拽到河里了。不容易啊。喜欢这个真儿什么呀？刚接触的时候觉得女孩特别可爱啊，特别天真，很单纯啊。其实说起来，就是我们俩认识那会儿，她是要考电影学院啊，然后完了以后呢，要表演的专业呢要进行一下培训啊，然后到我们这儿。就是考上以后我们才在一块儿。你们俩在一起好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好了，现在的问题是你父亲不同意是吧？对。你在那上面说你爸是个财迷是吧？你父亲是泰国籍还是日本籍？现在是马来西亚籍。嚯！你父亲是马来西亚籍哈？你们家可以开一个联合国的这个东亚经济圈的一个会议啊。原国籍是？原国籍是泰国。后来怎么又变成马来西亚了？因为他最后公司他在那边。到马来西亚做买卖去了。那你母亲是日本人？
他们一见钟情，在中国认识的。你妈妈是做什么职业的？我妈是舞蹈演员，到中国来演出，然后我爸看上了，他们俩一见钟情以后，最后他就追随我妈，最后打听到我妈那个公司是日本的歌剧院，然后他就追随到日本去了。然后我妈那个时候也挺看不上我爸的，再加上我姥姥也不同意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我爸没钱那时候，所以我爸就给我姥姥许下了个承诺，说我1年以后再来娶你的女儿。结果1年以后来，他什么都有了，然后我姥姥又同意让我妈嫁给他了。后来就有了我。据我所知，你们家后来是先有的你姐，后有的你吧？我和我姐是双胞胎。双胞胎啊。你父亲爱财。对。是我理解，是不是怕女儿嫁一穷小子有点吃亏啊？也不是，他就特别爱财，他这人倍儿要面子，他就喜欢和他的朋友们，然后谈起来啊，聊聊天，他就觉得，哎呀，我的女儿嫁给哪个富豪，我的女儿嫁给什么富二代，他就觉得他脸上特有光彩。那他给你介绍过男朋友吗？介绍过，他去年还安排我到韩国相亲去。你去了？我没去，然后我到机场了，我才知道的，我就把护照撕了。你挺有性格的，就为这小子是吧？因为我爸那个人很强悍的，如果他必须要做什么样的事情，他一定会完成的，所以我只有把护照撕了，这样子我才有可能去不了。姐姐有男朋友了吗？有。也是像他这样的？不是，很有钱。你爸应该特喜欢吧？对。这是你们俩现在爱情路上的最大障碍是吧？算是吧，因为就是现在前面我说了，我是一农村的孩子。因为农村呢，像我这个年龄没有结婚的很少。对，所以呢，回去以后呢，我父母就特别催着要结婚，可是呢，现在他父亲这边呢，又有一个很简单的理由，要在北京买个房子。可是北京买房子很难，还有就是花钱的事儿。他呢，如果口袋有1万块钱的话，他就能买1万块钱的东西，所以我就觉得这一点也是一个很大的障碍。那你愿意嫁给他吗？我本人来说我是愿意的，但是就是因为现在他们家催的，然后再加上短时间内没有办法说服我爸，毕竟他再怎么说他也是我父亲，他也生了我，对吧？我要完全不考虑他的感受的话，我也挺为难的。那你当时为什么不找个富二代呢？我不缺物质生活，我自己的能力我也能满足我的物质需求，我只希望找一个真正疼我、真正关心我、真正爱我的人。你嫁给他，你不就缺钱了吗？他要不买房子，你愿意嫁给他吗？愿意。就租也嫁哈？对。他要把你娶回家之后，就让你生孩子，你愿意吗？愿意。那就没问题了。他们家催的是明年就结婚。我爸的意思就是说，你没有钱没有权都可以，他认了，但是你有个固定的房子吧。但是我觉得，出于老一辈的人，他觉得儿女他那种思想就是。总有一个固定的居所这种，但是短时间内他又不可能完成达到我爸的这种思想目的，很矛盾。现在因为时间的问题，因为我爷爷奶奶岁数都大了，他就想了在他们临走之前能看着我结婚，能看着下一代出生。过年回去的时候，他们说你如果明年不结婚我会死不瞑目。就是你今天其实是来逼婚来的，对不对？算是吧。我就看各位专家老师怎么解决这个难题。来，让我们进入真心丘比特问卷。各位老师怎么办？如果爱情当中贫富差距也好，价值观差距太大的话，你的婚姻最后未必是幸福的。你能保证你未来能给他那些经济吗？我能。你能？对，我能。你确定能？但是现在为什么你刚才在片子也好，在现场也好，你说他那有1万块钱，他就花1万块钱。如果你俩真结婚了，买房子怎么办？孩子怎么办？你有想过这些现实问题吗？你未来必须面临这些。我考虑的是，现在每个月咱们可以租个房子，然后呢，这些钱咱们可以存起来，然后呢，工作20年以后，北京不是一个适合居住的城市，它只是适合工作，所以将来20年以后再离开北京，有什么不可以吗？我无所谓，他嘛，你是跟他管啊。如果他真的愿意给你租房子的话，你俩就可以结婚。但是关键，我觉得最主要任务是你们两个的价值观是不一样的。爱情没有贫富差距，但婚姻一定是门当户对，要不然的话会很痛苦。婚姻从来不是2个人的事儿，
你娶了，不光是娶了她，你还娶了她的家庭，娶了她整个的社会资源。有的时候这不是钱的事儿，就即使有一天你有所有的经济条件，你可以满足她的物质生活，但这仅止于是满足，未必认可。这同样的钱100万，你的花法和她的花法是不一样的，对，未必可以认同。但是也不说不可以跨越，在生活当中，像这种穷小子找上公主的，或者灰姑娘找上王子的这种事儿，能跨越过去的有，但是牺牲的实在是太大，付出的确实是太多。如果你们硬要在一起，彼此感情确实这么好，你们应该尝试的在一起生活一段时间，让他爸断了他的所有的经济来源，看他能不能跟你熬。我爸现在已经断了我所有的经济来源。你现在靠什么收入？是我自己的收入。你现在是做平面模特是吧？不是，也是我平时也拍戏。年收入15万是吗？说一下你这15万每个月的花费是怎样？都花完。都花完。那将来要是有了孩子呢？那我肯定就会，因为我如果要是面临真的结婚的话，我肯定会控制，我肯定会存一部分，你不早就想着要结婚了吗？为什么不早控制呢？而且你早就知道他是个穷小子，而且早就知道自己的父亲反对。可是我爸现在逼迫着我特别厉害，他不同意。对，他不同意，你不是挺坚定的吗？你就应该为他分担经济上的忧愁啊。你说你年薪15万，如果你能省一点的话，勉强想想还是可以买到房子。对啊，但是你想每一对你听我说完行吗？结婚的时候，你能听我说完吗？你说。如果都像你这么强势，婆婆也不能接受你啊，对不对？我一点都不怀疑你对他们此时此刻的坚贞。但是当你不能穿上漂亮衣服的时候，甚至你跟他在逛街的时候，看着橱窗里的一些东西你买不起的时候，或者不能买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你就知道你为这个婚姻付出了有多少。我又不是特别物质的那种女孩，我也不是说非得买多贵的奢侈品，我就是只是我觉得我喜欢买而已，但是我还是控制在一定的范围内的，不是说花光了你还控制什么呀？您都全花光了。但我花光了，我也是花的我自己的呀，我也是没说你花别人的钱，你看你这较真的劲，你这日子还怎么过呀？新疆生活里也这样吗？比较强势。啊。关键最矛盾的就是我爸爸他不同意，他会把我们全家的矛盾都搅和的特别。你看每一个，我觉得都希望得到自己父母的祝福，是不是？即便你不祝福，但是你保持平淡的这种生活也可以。但是他会把我全家的关系都搅得一团糟。难道我就愿意我选择了我的爱情，但是让我全家关系变得特别矛盾？你不是什么都想要吗？我从头到尾也没有说过我想要什么呀。老公你想要吗？要。你跟你爸的关系你想要吗？想要。啊。你们家的家庭和睦你想要吗？想要。你婆婆对你好你想要吗？可以考，这个不是特别要求。只要他对我好就行。所以我觉得真的还不能结婚呢，你这要结了婚就鸡飞狗跳了。你看你刚才说话那样，你那凶的。就是你给我刺激的。还好，这里没有河，要不然把我们都打到河里面去了。你跟你爸也这样吗？没。对，我跟我爸也是，就是他把我当父亲了，没关系，小孩嘛。那个，我问几个问题啊，你特怕失去他是吗？我没想过。啊，你现在想一想，生活抉择不了的时候，就用这种模拟来抉择呀。要他还是要你老爸？要他。啊，没问题了，解决了，结婚吧。对不对啊？轮您了，当孝子还是要爱情？那我肯定要当孝子。如果他不是孝子的话，我也不要他了。啊，行吧，你们俩真是一对儿哈。我要听听你们朋友们的意见。来，踏浪，旁观者清。我是真儿的闺蜜。真儿是很小的时候就来到我们中国，然后后来是一边演戏一边读书。我觉得就是今天在场的这些嘉宾，包括主持人太刻薄了，我为他感到特别难过。好，我没有辩驳的意思哈，你说我们刻薄，我们可以致歉。但是我只想说明一点，你爱你的朋友吗？当然。你希望他幸福吗？这是肯定的。一个活在童话里的人，你不告诉他现实生活是什么，你是为他负责呢，还是真的爱他？在现在这个物质社会，确实有很残酷的现实摆在我们面前。但是作为年轻人，作为这样一个
家庭背景的女孩，她能这样的，哪怕是幼稚的、天真的，这样一个从小在优越的环境下长大的公主，能站在这个舞台上面对这么多人，下定决心想嫁给这个优秀的先生，你们为什么不多给她点鼓励呢？我真的希望。真的不苟同。到最后，如果他们订婚，我说我祝你们幸福，我一定会说。但是在此之前，我相信我们4个人每一个人都有一份责任，要把我们看到的在他们情感中的风险要提示给他们。对。所以抱歉，我必须采用这样的方式去刺激他。我觉得他今天哭的还不够，他至少今天开始思考。没有，我帮他哭了。对啊，但是还不够哈，你帮他哭没用，你不可以帮他嫁的，对不对？我可以帮他分析一下。你可以帮他分析啊，你有没有告诉过他，如果他父亲就是坚决不同意，他自己也说了，他的父亲会把他的家族搅得一团糟。你知道吗？他嫁不嫁他？血缘是不可以分割的。就算现在2011年他的父亲反对了，再过10年，你认为他父亲还会这样吗？我不想跟你讨论这个问题了，孩子。如果你这样去告诉你一个朋友说都没问题，因为你的父亲会原谅你，你让他往前走，除这个之外他还有什么困难，你帮他想过吗？我想过。什么困难呀？有很多，就今天各位专家和主持人都提到比较尖锐的问题，确实都存在。但是我们不能提，是不是？能提。但是我只是觉得这个氛围里边，整体的感觉就是给他太大的压力了。你的现实生活就是这么残忍，我们就是要让这个姑娘明白，因为爱情你随便怎么谈都浪漫。现在是不是他们俩要结婚？对。OK， 他们俩要结婚是不是应该理性起来？如果这个老师这么坚定的话，这个姑娘今天不会来，她早把她娶回家了。是你这个老师不坚定啊！你们看好这个老师，看好什么？看好他平时对我们真儿的一些表现。我来说2句。哈。其实任何一对上场的嘉宾，我们都可以完全不负责任的鼓掌祝贺，那种不值钱的东西就不说了。作为朋友，应该是他的一面镜子，应该努力的在他的生活当中去跟他分析，规避一些风险。如果今天我们的话语，真儿如果认为刻薄的话，那我告诉你，如果你们俩结合之后，还有比这刻薄10倍的话等着你。如果今天的话你就承受不了，那以后就更没法过了。来，这是陈老师的朋友啊。我是陈老师的哥们儿，在这里呢，我是反对他们2个的。刚才评委老师也讲过一句话，就是门当户对。陈老师他应该就是找那种能够体贴他、为他着想，在事业上能够帮助他，在生活中能够给他一些温馨浪漫的生活。谢谢你，别说了，谢谢。别说了，祝福我吧。我们看到了很多跨国婚姻也有幸福的，但是当你做2个家庭背景去考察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家庭还是有一致性的，有相似性的，门当户对，要对在一起。或许我们太老了，自己考量。来，黄金60秒，2位想好了可以互相表白了。亲爱的，咱们在一块儿已经这么多年了，所有的问题，我相信有我陪着你都可以解决。关于爸爸的问题，我想我会帮你把爸爸这关过去的。我有一个朋友说了一句话，叫我没有权利选择做有钱人的儿子，但是我有权利选择做有钱人的爸爸。你放心，在今后的1年里，我会努力争取明年攒够首付款。我想说，我跟你在一起的这段时间里，这些日子已经变成我生活中不可缺少的一部分习惯。我坚信我当初的选择，我跟你在一起并不是看到为了你能给我买漂亮的衣服，给我过优越的生活。我就是看到你真的有一颗爱我的心，我不贪求那些奢侈的生活，我只希望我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你能多多理解我。
好了，当那个灯光暗下去的时候，我似乎看到了《简爱》的最后一个章节。简对罗切斯特说，在上帝面前，人人都是平等的。他们一边表白，我就一边在想，是不是我们太物质，我们太现实，我们考量的太多。两位，请转身，回到你们来的原点去。谢谢。请关门。你们觉得他们应该是订婚呢，还是分手？来，各位请选择。这是现场，我相信也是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一个声音，78.57%的朋友认为他们应该订婚。他们自己的选择是什么呢？我们一起来数5个数，来，5、4、3、2、1，请开门。是爱你爱的你，不去不在意。接下来要说的当然是祝福的话，祝你们幸福，祝你们早日步入婚礼的殿堂，祝你们早生贵子，祝你们开心，祝你的父亲能够接纳你的爱人。小朋友，来，小话筒。谢谢。来，从中间穿过去吧，宝贝儿们。感谢天津东尼佩吉为本节目嘉宾提供的精美的订婚钻戒。现在你可以求婚了，你放心，我会给你幸福的。嫁给我吧。谢谢。